其实这个学生很厉害，他除了是榜首之外，其实他是在校生，他现在是大三的身份，那就考上公职，其实非常的了不起。那我们现在请元佑到现场，到台上来。好，元佑，你稍微跟大家讲一下，比方说你现在在学的学校啊，科系。我是台科大机械系的。那其实我是大四已经，因为已经是大四上学期，因为去年十二月考的。对，然后原本其实我没有打算要报底特，因为还没有准备好，就时间蛮赶。然后我妈就跟我讲说，就去当试笔也好。对，那其实我根本就没有想说这次会上榜。对，那但是就因为第一次考国考，就出来是姜维老师。在 FB 居然，我那时候就放榜那一天，我根本就还没有，也没有很期待要去查榜。然后结果是姜维老师在 FB 说我考到榜首，我吓一跳。对，那就随便试一下就变成了榜首。因为我根本就还没有读完，就我大概只有70%。有没有？就每个人的天分不同，但是就是可以从吕同学这边知道，就是说其实。在补习班的课程还是帮助到你，比方说一些题目的演练啊，或是各方面的那些就是分数的养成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就非常感谢你的分享。